美国新的旅行政策将于11月8日开始实施，将取消对已经接种新冠疫苗的外国旅客的入境限制。此公告与日期适用于国际航空旅行和陆路旅行。对于疫苗种类，只要完全接种了世界卫生组织紧急授权的新冠疫苗，就将获得美方承认，在入境美国时可免于隔离。迄今为止，包括辉瑞、莫德纳、强生、阿斯利康、中国国药和北京科兴疫苗均获得了世卫组织的紧急使用授权。对于外国公民入境，除完全接种疫苗外，还需出示72小时内新冠检测阴性证明，航班上必须佩戴口罩，乘客需要提供电话号码和电子邮件，以便追踪联系。CDC 将很快发布有关国际航空旅客接触者追踪的新规则，届时美国将取消对来自包括中国、印度、巴西和欧洲大部分地区在内的33个国家和地区的航空旅行限制。已接种新冠疫苗的外国旅客也可以从美国与加拿大或墨西哥的陆路边境进入美国。据《国会山报》10月15日的报道，美国总统拜登计划在11月恢复特朗普执政期间制定的留在墨西哥边境政策。该政策正式名为移民保护协议，于2019年1月25日实施，并在拜登上任后被取消。该政策要求从美国与墨西哥边境进入美国寻求庇护的外国人留在墨西哥，等待美国对其身份的核查和美国移民法庭的听证会。在墨西哥滞留期间，墨西哥将为这些人提供适当的人道主义保护。在德克萨斯州和密苏里州对拜登终止移民保护协议进行起诉后，美国最高法院于8月24日裁定移民保护协议必须恢复。拜登政府表示会遵守裁决的结果，同时将继续对此案进行上诉。美国国土安全部在10月14日发布声明称，国土安全部正在与墨西哥政府讨论何时以及如何重新执行移民保护协议。第76届联合国大会10月14日选举产生包括美国在内的18个联合国人权理事会成员，美国在退出3年多后将重回人权理事会。2018年，时任美国总统特朗普宣布退出联合国人权理事会。美国将从明年1月1日起开始在该理事会的3年任期。不过，拜登重返人权理事会的决定遭到一些共和党人的反对。美国 FDA 的一个咨询委员会10月14日投票决定，同意为65岁及以上的人以及因医疗条件或工作而处于高风险的年轻成年人注射半剂量的莫德纳新冠疫苗加强针，这应该在第二针后的至少6个月进行。此外， FDA 咨询顾问也在15日一致赞成建议批准强生新冠疫苗加强针。根据建议，人们接种第一剂疫苗至少2个月后应再接种强生公司的加强针。黎巴嫩首都贝鲁特10月14日爆发13年来最严重的武装冲突，要求罢免港口大爆炸案法官的示威人群遭到枪击，从而爆发激烈冲突，造成6人死亡、30人受伤。黎巴嫩总理米卡提呼吁大家保持冷静，联合国秘书长古特雷斯呼吁立即结束暴力，继续开展针对2020年8月特大爆炸事件的调查。北京时间2021年10月16日0时23分，搭载神舟13号载人飞船的长征2号 F-13 运载火箭在酒泉卫星发射中心按照预定时间精准点火发射，约582秒后，神舟13号载人飞船与火箭成功分离，进入预定轨道，顺利将翟志刚、王亚平、叶光富3名航天员送入太空。飞船入轨后将按照预定程序与天河核心舱和天舟2号、天舟3号组合体进行自主快速交会对接，后续航天员将进驻天河核心舱，开启为期6个月的在轨驻留，开展机械臂操作、出舱活动、舱段转移等工作，进一步验证航天员长期在轨驻留、再生生保等一系列关键技术。